冷气还有说太冷了，那是没有保温没有做好，可能是你没有给小费吧。哎，那正常进来管子是这么细啊？妈的！啊，就是那个泡外面软软那个泡棉包起来了，然后有两条，一条粗一条细，然后进来，然后接到这边的进去你冷气里面。啊，它这个没有保温好，它这里可能这里刚好是它铜管跟这里的铜管交界的地方，所以它没有保温层，它这里保温没有做好。那怎么用啊？对啊，那个要是要整台冷气拆掉才能用啊？没有啊，他上次来怎么弄？你们也不知道我哪在？